身为一个全台走透透、深入体验在地客庄文化的背包客，今天我来到了公馆，不是为了美食，是为了寻找位在公馆的台湾第一，这就是陶瓷。我是刚刚才知道啊，原来公馆这边是陶瓷重地耶。那我们苗栗公馆这个装饰陶瓷，这个都是外销到欧美国家的。之所以台湾这个国人呢，很多不晓得，苗栗公馆怎么陶瓷重镇？因为我们这个生产的产品啊，都是外销到欧美国家。所以我等一下制作这个会外销到国外。站经理呢要我抠笔的，然后这个呢是我自己做出来的成品。观众喜欢哪一个呢？这些都很漂亮。对啊，这是柴烧的啦。那柴烧是什么？柴烧，我们这个附近有一个客陶窑。站经理说，苗栗公馆的陶瓷之所以闻名，就是因为在地有传统柴烧的客陶窑。我们这个客陶窑啊，它的由来是什么？这个窑的由来，当时是在我们这个社区有一个古窑，然后因为这个当地的艺术家为了这个当地的窑要创作艺术，所以由客委会来补助这个一个窑，然后很多的艺术家都在这边就开始在这样子烧窑了。我是有发现它是这样子，很像一步一节一节这样子，像步步高升这样子往上堆叠。它这个造型是有什么特别的地方吗？这种建造就是它也大量生产容量比较大，还有它可以节省很多燃料费那些。以前呢，电油唔按太件的，是。以前一台件有10件。它等于就是说有10灯的意思了。那以前的我们的窑是比这个还大，可能大上这个2、3倍。比这个对，这个还大2、3倍。这个是属于比较迷你型的。这个窑的温度可以一直烧到1200多度。那因为我们当地的泥土，我们这边是属于产有细沙的一个矿土的东西，所以它这个土壤配合这个窑烧出来的一般的柴烧的东西的作品是非常的好的。原来是用这么特别的窑，还有这样的温度，所以才烧出我刚刚看到的这么天然的釉色跟这么漂亮的柴烧的作品嘛，对不对？是。在地陶艺家坚持传统柴烧工法，建造客陶窑，让我们看到客家陶瓷工艺最原始的美好。